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明。这两天我在网上买了2台空调，现在已经到了。昨天预定安装的师傅也已经到了，现在在里面准备弄一下。这2台总共花了3000多。现在师傅在楼上安装，我们现在过去看一下。这管子这么长，就是这2台。我帮你看分上，那个洞可以弄开来啊，管子挡住了哈。好，我们还在剁辣椒。我靠！那已经安装好了一台，感觉这个风还是不是说特别的大。哎，我都没感觉到风啊。还是蛮舒服的，花了100多斤青蛙，还是有点用的。这风还是可以，不错。去换，现在去看一下另一台。手都起了几个泡啊！1、2、3，大拇指还有两个。唉，变沧桑了。这个什么都不用，就是一个那个远程呗，这个远程啊，远程。原先我不知道他商家给你送的。就是40公里，超过20公里算1.5块1公里，那就是60块钱，单程60，那我等于付给你60是吧？啊。然后你自己，其他没什么哈，你就自己记得每1年最少要洗1次这个。那怎么洗？就这个洗。这个都是过滤网嘛，这是出风口，这是进风口。然后你使用了以后，这个房间里面的尘灰啊都会在这里。不管什么品牌的空调都要洗。就洗一下。对，然后这个是下端，这个是上端，它有槽的，就跟那个窗户的差不多的。好，我知道。就1年洗1次是吧？看你使用的频率。反正看情况。看情况。对，好，知道。没有螺丝。都是这样，不管什么品牌都是这样打开来，这里它10几个所有扣子。好。可以了是吧？真的。好。如果你没使用的话就无所谓嘛。现在2台空调都已经装好了，总共花了60块钱，就是那个远程费，像那些支架、打孔之类的都有送的，就是这个远程费。因为它超过20公里的话是每公里收1.5块，所以说就超过了40公里，然后就是1.5块，就60块钱，就是这个原因，其他倒没有花什么钱。现在安装的空调这几个晚上应该比较好受一点了，之前都太热了。好了。